看到美国这只博美狗，它叫做小布，因为长得很可爱，主人常常帮它拍照，还帮它成立一个脸书账号。没有想到吸引好多的网友来点阅，有200万个粉丝喽。不过日本这一只明星狗俊介也非常的可爱，来看看这两只美日博美狗的大 PK。趴着趴着，眼睛就快眯起来了。美国公博美狗小布当初因为毛发会打结，修毛之后主人意外发现它更可爱了，因此替它开了脸书账号，两年来累积了200万名粉丝，还出了写真集，成了世上最受欢迎的狗明星。美国电视网 ABC 还替它制作专辑。而日本家喻户晓的狗明星俊介也是魅力无法挡。这堆填充碗地里发现它在哪儿了吗？俊介同样出过写真集，也是日本媒体聚焦的焦点，但今年八月才在微博上设立账号，短短一个多月粉丝也高达了7万人。每日两大博美明星比一比，觉得哪个最卡哇伊呢？记者综合报道。